大家看看胡脑摔得这么重，到底怨谁？清理相册看到了这个视频，断奶后的小猫崽们由胡脑和五月自主一起带娃，五月没长性，带一会儿就走。胡脑可是妥妥的全职奶爸。胡脑回头看一眼五月，是胡真想，哥们儿你咋还走了？倒是帮帮我啊！拍什么拍？没见过小猫喝奶呀！吃出小来吗？猫们一起用力的在找寻着妈妈的味道。哦哟，宝宝，能吃出来吗？啥没有是吧？这回胡脑感觉到自己要掉下去了，用手搭一下小猫崽，但是他没有伸出指甲，光听声音应该摔得很重。胡脑一回头，发现都被五月看到了，有点尴尬，顺势一躺，假装睡觉了。